德系潜艇轮机师为何称为技术上帝？凭啥被誉为铁棺材的心脏守护者？他们虽然不能像甲板炮手那样轰击敌舰，也不像鱼雷操作手发射鱼雷怼货船，可当潜艇遭遇深水炸弹密集投掷，即将成为海底残骸时，这群人却能在50度的舱室玩转发动机，120分贝噪音里赤膊干活，硬是将潜艇的危机化险为夷，妥妥的海底损管天团。毫不夸张地说，二战德系 U 型潜艇猛如海狼，但是没他们挥汗如雨的到处补漏，根本打不出那些惊人战绩。今天剪影就扒透这群水下机械师的生死日常，看完您就懂为啥说 U 艇能搞狼群战术，原来全靠他们硬扛。1941年的大西洋海战 U99 号潜艇在王牌艇长奥托·克雷奇莫尔指挥下击沉39艘盟军船只，而这一切的背后全是轮机师在水下把曼恩12杠4冲程柴油机还有西门子电动机玩到极致，让潜艇在水面用柴油机飙到17节追船，水下切电动机静音潜行，短时间完成动力切换，盟军声呐根本抓不住轨迹。再有 U 艇能在海里续航30天，轮机师需要同时监控27个关键参数，从发动机转速到电池电量，任何细微异常都可能导致整体覆灭。例如当油压低于15巴，水温超85摄氏度就得紧急处理，蓄电池电量低于30%必须上浮充电。水下没电的潜艇就是海底棺材，特别是应急抢修。1942年 U552 号被深水炸弹炸漏油管，轮机师顶着剧烈摇晃，用各种工具堵了20分钟，硬是撑到潜艇浮出水面，换别人早沉了。正所谓甲板上归大副，甲板下轮机长说了算。在潜艇这片完全封闭的金属空间里，轮机长就是绝对的权威，他能靠着一根铜棒贴近机器，用耳朵辨识设备有无异常。当时德系每艘 U 艇编制4到6个轮机专业人员，首席轮机长副总则，下设柴油机专员、电动设备专员、机械士官和轮机兵，他们基本各司其职，实行8小时轮换制度。但在盟军护航舰队追击时，轮机师常常连续工作12小时以上，这可比工厂打螺丝辛苦许多倍。重点来了哈，想成为潜艇轮机师并非易事，光是地狱级培训就淘汰了大批选手，也不是会修柴油机就能上 U 艇。德国海军挑选轮机师的时候，会先从民间汽修工、陆军机械兵里挑，年龄严格控制在18到30岁，还得通过机械逻辑测试，比如蒙眼拆内燃机。真正的培训期更狠，先在基尔海军机械学校学6个月，啃透柴油机、电动机原理，并背熟图纸，接着进入潜艇模拟舱，用3个月同步练完水下断电、管路爆炸应对以及水下焊接等13门实操课，要求10分钟内启动备用电机，最后跟现役 U 艇出海实习3个月，完成5次动力切换才算合格。各阶段衔接紧凑，总周期约1年，比现在学开车难10倍都不止。然而就算成为真正的轮机师，工作环境又会让他们叫苦连天，那比前线冲锋士兵还煎熬。潜艇轮机舱没空调，夏天温度可以飙到55度，士兵只能赤膊干活，汗流进眼睛里也没空擦。当柴油机运转时，简直比演唱会还吵，说话全靠手势，空气里全是油气味，吸多了头晕，日均得喝3升水才不脱水。更要命的是危险，1943年后，盟军反潜技术升级 ，U 艇被击沉率超70%，轮机舱在潜艇中部，离逃生舱远，一旦进水逃生概率只有15%，比伞兵跳机还危险。剪影的老铁们，德系 U 艇轮机师的历史地位很高，甚至现代潜艇轮机兵依然传承着那份严谨，没有他们在高温噪音里面硬扛，狼群战术就是空谈。1940年至1942年是 U 艇的黄金时代，盟军损失2100艘商船，但随着盟军反潜机刺猬弹的出现，这些人也成了牺牲最惨的群体之一。整个二战期间，约70%的 U 艇轮机师随艇沉没，没几人能活到战争结束。现在回头看，这群是被战争裹挟的技术兵种，他们的技术能让潜艇跑遍大洋，用布满油污的双手托起了整个海底狼群。但 U 艇的故事不止于此，当整个艇员队蜷缩在狭窄的金属空间里，没有阳光，缺少淡水，他们的一日三餐又是怎么解决？睡觉要抢床位吗？